坐在海滩的老人，我还爱些黄昏，对着夕阳发呆，等着一个人，不是过路人，和自己聊着，讲述着他们爱情的单纯。他细数着一寸又一寸的年轮，他一圈又一圈地记录着我们。又到了黄昏时分，一个人等到海浪退去，等不到那个人。我不知道该如何将你忘记，在每天忙碌过后又会想起。我想永远永远永远活在回忆里，任何人都无法叫醒。用什么方式纪念你的离去？我已经失去翻开照片的勇气。我想得了一种一种发呆的病，在自己世界里怀念过去。